在东南亚搞诈骗啊及配套的这种服务的人数呢进行评估，有的人说有10万人，那有的说有20万人，那但是综合多方面的这个信息来看啊，应该是至少有30万人的。那更关键的是呢，这些都是中国人。可怕的是啊，这30万的骗子正在毁掉中国的3代人。那从地理的概念上来说，东南亚一共是有11个国家的，那分别是越南啊、老挝啊、柬埔寨、泰国、缅甸、马来西亚、新加坡、印度尼西亚、文莱、菲律宾、东帝汶。那面积呢，大概是有457万平方千米，加起来还不到中国国土面积的这个一半。那而面对中国的诈骗呢，则主要是集中在这个柬埔寨、老挝、缅甸、菲律宾、马来西亚这几个国家。因此呢，那我所指的这个东南亚也主要是指这几个国家。那从这几个国家的这个中国骗子针对中国人的诈骗，主要是集中在电信诈骗、网络赌博诈骗还有资金盘诈骗这3个领域，那早就有了自己的一个体系了。从诈骗的类型上来说呢，兼职刷单、信用卡贷款、冒充公检法这些相对系统性的电信诈骗，是一个就相对于来说啊是最低级的诈骗了。那开始今天的节目之前仍然欢迎大家订阅我的这个频道，打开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更多精彩内容那我们现在就接着来说，在这个东南亚骗子的眼里他们就是黑砖窑的黑工，你也不敢声张，小心翼翼，到了东南亚就把员工关在一个隐蔽的据点，那过着暗无天日的这种生活。不管是所在国还是中国的这个警察，都是有充分的理由随时把他们抓起来。所以呢，在缅甸的明地武装控制区，比如说在泰国、缅甸、老挝接壤的这个金三角地区，以及部分地方政府治理粗放或者是较为腐败的地区，就成为了这个电信网络诈骗从业者的一个首选。毕竟在这些地区，那一方面窝点很难被发现，另一方面呢，就是即使被发现，也可以通过缴纳大额的这个罚款逃过一劫。那相对于电信诈骗的这个从业者那网赌从业者又稍微高了一个这个档次。那由于在这个东南亚的菲律宾、柬埔寨以及这个缅甸的这个明地武装等国家和地区它博彩业是一种合法的产业，那只要从政府部门拿到了牌照，就可以合法经营博彩业，并且呢是受这个政府保护的。所以从事网赌的人呢，他就会有一种天然的优越感。有的人讲，在中国的澳门特别行政区，博彩业其实也是合法的，但是呢，与澳门不同的是，他们不但允许本国线下的这个赌场合法经营，还支持纯线上的这个网络的博彩，也就是默认全世界的人都可以在他们的赌场里赌博。当赌场插上这个网络的翅膀，那就有太多的故事可以讲了。所以呢，博彩业合法。菲律宾的这个马来西亚、柬埔寨的这个就是木牌波贝以及缅甸的这个等等这个地方，那都是网赌的一个主要的聚集地。那现在呢，最流行的就是做法就是把合法的这个牌照进行分包。在菲律宾、柬埔寨的一些城市呢，主要当地最气派的这个大楼那就是赌场。那大楼的这个底部呢，几层一般都是这个线下的赌博，进去可以参与各种各样的这种赌博，但是最近几年生意一般但是在这个楼上呢，就是有几十家、上百家线上的博彩公司了。他们一般是由中国人承包，雇佣大量的中国的员工从事网赌。
那对外它是受政府保护的这种合法公司，那而这个合理性是以高昂的租金或者说保护费换来的。那位于菲律宾的马尼亚的珍珠大厦基本上就是属于这种类型的。那网赌从业者虽然说比电信诈骗从业者地位高一些，但是呢，由于他们的这个发展客户主要是在国内，所以它推广的过程还是要偷偷摸摸的。那再加上所有的网赌呢，都要靠修改结果或者是调整赔率它来赚钱，所以一旦被抓呢，还是诈骗。那他们远远是比不上资金盘从业者的这种高高在上的地位的。所谓的这个资金盘是以投资为名圈钱的各类骗局的一个统称包括传销盘、外汇盘贵金属投资盘股指期货盘虚拟币盘等等。那这个就太多了。那这些资金盘呢，利用监管的漏洞和大众金融知识的这种匮乏，把自己包装成国际的这种合法公司，那光明正大的在国内发展下线疯狂掠夺老百姓的这个财富。在这个马来西亚、柬埔寨等地方包装运营一个资金盘的周期一般呢是2-3个月，那等投资人批量上钩，就疯狂的去收割一般就可以赚1-2个亿人民币。那等到收割完毕以后呢，那我们再换一个名字继续包装。在柬埔寨祖籍武汉的这个资金盘头目凭着一己之力，在西港就发展起了一个外汇村，专门以外汇投资的名义对中国人进行诈骗。然而呢，无论警方还是金融机构如何的这个苦口婆心的进行宣传，很多的人呢，他还是执迷不悟的。比如那马来西亚的央行就曾经把这个64家资金盘列入到黑名单里面去了。那比如讲大家耳熟能详的这种云树茂、真善美等等这个公司就是在里面就名列，就是赫然的在这个列里面。但是呢，这个资金盘在国内的代理，只要是举行说明会，还是会有很多人去听。那他们只要看到几个外国人在台上说几句话，听着演讲者描绘的这种赚钱的这种场景，就什么也不管不顾了那唯一要做的呢，就是他是会去按照要求去进行投资。如果还有其他要做的，那么就是说服别人来进行投资。那电信的诈骗网赌、资金盘的从业者，虽然自我感觉层级是不同的，但是基本上都是要赌上自己的自由去出卖苦力的人处在诈骗这条生物链顶端的这个有2类人一类呢，就是与当地政府或者军阀关系密切的大佬。这类人一般就是在早年间就是漂洋过海到东南亚讨生活的这个华人以福建人、台湾人相对来说比较多一点。他们经过多年的艰苦奋斗，在当地有了一定的威望和实力，那甚至是当地政府的座上宾他们要么直接投资赌场，或者是拿到赌场的牌照，要么直接创建一个高大上的这个资金盘坐收渔利，要么呢就是在重要的时刻作为话事的关键先生。那据传闻呢，前年中国某些地方的这个警察到东南亚诈骗园区抓获了多名电信网络诈骗从业者等到那个第2天准备从移民局带人回到国内的时候，突然发现几名主犯人就是人间蒸发，早就跑掉了。那我们再说一下另一类那另一类是什么人呢？另一类其实就是整个诈骗行业而提供保障的这个人才，他是为整个诈骗行业提供保障的人才他们要么呢是提供专业的设备、技术保障的这个工程师要么呢是提供这个第三方通道洗钱服务的这个中介。这些的人才中尤其是专门洗钱的这种水房这个是最高贵的。无论是电信诈骗、网络赌博诈骗
那或者是资金盘他们的目标对象都是中国人，腰包荐股的这种同胞，日趋发达的这种金融科技上有漏洞的这种监管体系，就是会让这种各类诈骗在国内有更好的一个市场。悲剧每天都在发生。陷入网络刷单的这个骗局的大学生呢，还不堪学费被骗走以跳楼这种悲壮的方式结束了自己的生命。那被杀猪盘诈骗的这种数百名的大龄剩女呢，每人欠债数十万甚至数百万，每天都在被各种催收公司打电话，这太多了。那有的干脆就选择了一死了之，那有的要用未来几十年的奋斗为骗子继续买单。那这个继续买单呢，就是继续的要还完他的贷款。陷入到这种各类的资金盘的数万投资者有的甚至仍然没有醒悟。那他用余生在为骗子在国内去洗白站台，他们有的年纪轻轻有的呢早已满头白发，简直被骗子毁掉了2代人。你以为当这个骗子就没有任何风险吗？实际上风险更大。那菲律宾柬埔寨的这个诸多狗推就博彩网站的这种推广人员大部分呢都是在国内找不到工作的，或者是急于赚钱而自愿的加入到这个诈骗窝点的人。当他们看到某些网站论坛包机票包吃住年薪10几万这种招聘广告的时候那虽然是他是有一丝疑虑的，或者说可以说是早就知道那些套路，但最终他还是抵挡不住诱惑，毅然决然的加入。一旦呢到了东南亚的这个电信诈骗窝点网赌窝点护照就是要被上交，那然后还是要过着几乎奴隶般的生活的。中国呢有警察披露过，在菲律宾抓获的这个一个诈骗窝点，从房间内查获的规章制度发现诈骗从业者的这个生活堪比苦行僧。早上7点起床洗漱吃早餐，7点40分早班会喊口号8点准时上班开始打诈骗电话，中午吃饭休息1个小时，一直工作到晚上8点半。如果说还有受害人上钩，要继续跟进。那么晚上9点半呢，他们会开始复盘诈骗的领导呢对当天的成功和失败的案例录音，他们也会进行录音，然后逐句的这个进行一个回放。那总结经验教训更惨的是呢，他们几个月都不会被允许外出。而其他的这种媒体报道的这个东南亚的网赌盘中，很多狗推也过着像狗一样的生活，每天工作12个小时，每个月只能休息1到2天，上个厕所时间都有限制，吸烟都要被处这种高额的这个罚款。这些一线的从业者其实都只是炮灰，不管是中国的警方、当地的警方，或者是移民局，第一批抓捕的对象永远是他们。那对这些骗子在诈骗的同时，他们自己也要承担被抓获的风险。一旦被抓回接受法律的审判，无论判多久，都会终身被打上诈骗犯的一个标签。不但是会被当地政府当作重点人物盯牢看死，而且由于政审政策的这个限制，他们的子女甚至孙女今后上学、就业、从军、从政，全部都会受到极大的影响。所以说呢，这叫一下子毁掉了3代人。而东南亚当地的民众并没有从这些诈骗盘中得到一个实惠，他们感受到的就是当地的楼盘价格的飙涨以及物价水平的水涨船高。那据一位柬埔寨的这个线人，当地中国中餐馆的菜价与国内大城市的定价基本是相同的，但是其中呢定价单位呢却是美元，几乎是国内的，也就是说它的6倍。就连提供这种色情服务的这种场所，价格这2年也是涨到$120左右。风花雪月一堂几乎是当地居民的这个1个月的平均收入。那各种的赌场、酒店以及租房价格也是高到令人发指当地群众也是受害者以当前形势最为严峻的这个缅北来说呢，那云南普洱市对面的这个佤邦德宏州对面的木姐，临沧市对面的果敢，西双版纳州对面的勐拉，那各类的诈骗网赌已经几乎就是公开化了。
那有的窝点甚至是直接打出军人保护的旗号，那收取这些窝点更多的费用。那骗子赌的是什么呢？那就是警方不能随便去东南亚国家去抓人啊。那要么是主权国家要么是地方的割据武装，那仅靠公安一家的这个力量去做工作，简直是比登天还难。那你就算是通过这个外交的手段协同共同抓人，那一般抓回来的还就是一线的这个诈骗犯，那些大佬是根本抓不到的。他们还可以请出某些人去做工作毕竟是在他们的地盘嘛。那所以讲抓到的也几乎就是一线的这个炮灰，真正的老板很难抓到的。那听东南亚当地的人去讲很多的这个大老板看到警察又包机从东南亚带人回国的这种新闻后呢，那躲过一劫，他很开心的很过不了多久，他们就会又重新去招兵买马，继续去骗人了。那毕竟呢，在当地的环境制度都有利于诈骗的这种条件下，这就是世界上来钱最快最安全的方式，不是吗？好了，那今天的故事就讲完了，感谢大家的观看，欢迎大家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打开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更多精彩内容哦。好，再会。